首尔索平路一搭徛家厝，今仔下晡烧起来，现场一个有心的妇人人，甲一个男性送病院救无回来。美国推动太空港计划，美国在台协会表示，台美等的讨论合作，台湾太空港的地点讨论设伫屏东高屏。美国八大州一架国内线的飞行机险险啊，甲美军的轰炸机相乱，加载飞行机有平安降落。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收看公视台记台新闻世界通，我是蔡有欣。宜兰首尔索平路一搭徛家厝，今仔下晡烧起来，现场发现一个有心的妇人人，甲一个男性无喘气、无心跳，送病院有缘救无回来。咱对画面会当看到讲，到因直直冲出来，花色是真美。消防员伫厝内发现一个有心的妇人人，甲一个男性，因是1年的翁仔某，拢无喘气、无心跳，送病院有缘救无回来。这是安怎会火烧厝？要过来调查。好，咱来看中华鹿港一间做整改店内底一台吸粉沙巴的机器来爆炸，加载哦是无人受伤，也是安怎机器会来爆炸？专家是判断讲哦，可能因为线路老旧，也无整改是这个机器呢出火星，这个粉沙巴才会来得火。这一台笑死人！店内拢是烟雾，机器爆炸碎片喷到规涂骹。中华鹿港一间美甲店，20营业的时，一台粉尘机发生爆炸，也传出2声巨响。好在迄当时员工拢离开座位，无人受伤。业者交代有缘心惊大吓。先休息，就只有1分钟的时间，它就开始爆炸。小朋友是不是有这些叫？有，就是开始都该捂耳朵的都捂一捂。粉尘机是美甲过程中，去外光剪割了后产生的油啊。业者讲，有摕8种电器的电管线为粉尘机接电，推测可能安尼造成意外。各中理化老师认为，可能是机器内部电线具啊产生高热甲火星，点到一定低压的粉尘，才会爆炸喷发，也毋过还未到电波闪电的状况。集成器里面的线路，也许是老旧，也许是电压不同的状况，就是比较高压状况下产生火花，那个火花点了的集成器里面的那个收集的粉尘，所以让它有产生一些喷发的情形。一般女孩子指甲有的会上面会贴那个像假钻石啊印子的东西，在修的时候磨了就可能会有火花。那它的正下方它可能就准备个袋子，可能在磨的时候。那火花就掉到下面去。消防专家提醒，美甲店伫咧拔光剪割时，拄到大片价值材料，就有可能出现火星。另外，电器家电用量有伊的规格，电管线唔通滥咧用，搁较唔通甲其他的电器共同使用延长线，避免电路过载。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台电员工李元汉因为去收电，煞互高压电电着，抢救1礼拜也是无效。也家属是决定放伊走，莫互伊继续艰苦，嘛决定甲李元汉目睭的角膜关出来，互伊奉献的精神伫世间延续落去。台电的工程车组成，全领载着台电员工李元汉代替车辆，一路对台南登来到家己市的厝，最后佫来到伊上班的所在，台电家己区厝的配电中心，甲做伙拍拼9年的同事告别。现场100-200几个台电员工是哪等目屎哪泪，强忍悲伤，迎接李元汉登来，也感谢伊的辛苦付出。回家，全体同仁向元汉敬礼。好课。工作结束，一路好走。浩克是同事替李元汉号的片名，汉超好个性好斗阵，来家己苦厝服务9年啊。已经娶甫生囝，李元汉有2个查某囝，无论是家庭上也是工课上，李元汉的表现拢真受肯定。这摆因为风台抢修发生意外不幸往生，台电董事长表示，针对意外发生的原因，虽望台电内部有启动调查，不过因为劳检单位冇在查，因此因会尊重后续的调查结果。我们也一定会好好的检讨，我们要怎么样子来做好更多公安防护的一些相关工作，也给我们工作的同仁能够更好的劳动条件、更安全的保障。手机内底这张相片是李元汉团过8拜最后身影。李元汉因为风台抢修去互高压电电掉，到 ECMO 抢救1礼拜无效了后，家属日日忍痛决定要放弃抢救，同时捐出角膜。也有幸，我们还能选择让他保有最后的光荣和尊严。在人生的最后一天，李元汉赶快用到无私奉献的精神，和这份爱伫社会延续落去。记者林伟婷、李信虎、柯家如、柯朝阳南部综合报道。
AIT 昨伫社群媒体讲哦，美国甲台湾等咧参详要做伙发展太空港，未来台北飞休斯顿就真有机会讲对即卖15点钟，所得到2点半钟就有法度飞甲到。确实咯，咱台湾即几档是真推动太空科技。国科会今年3月就讲哦，国家发射场要设伫屏东的高屏。即卖 AIT 伫社群媒体安尼讲，就引起大家讨论。3、2。科研火箭发射去天顶，台湾最近几年积极推动太空科技的发展，确定国家发射场要设伫屏东的高屏。按算上紧，2030年、2031年渐渐完成场协的建制。因为 AIT 2伫社群平台发文，佮引发这个所在未来敢会当发展做太空港的讨论。AIT 表示，美国甲台湾当咧参详可能的太空港合作，未来有机会透过阿轨道飞行，甲台北甲休斯顿之间的旅行时间缩短做2点钟半。合作的初期可能以无人飞运任务为主，技术若渐渐成长，也当发展到载人飞行。这代表美国甲台湾真深的科技伙伴关系。国科会回应，台美的太空合作继续进行，针对更较侪可能性，咱方态度乐观。不过，太空运输的具体计划甲方案，都要进一步的评估甲讨论。我们这边也会再跟国内的有关单位来做相关的讨论。那如果有需要的地方，外交部这边也会非常乐意的提供相关的协助。太空港是新的运输模式，利用大型的飞行机挂太空飞行器飞去天顶，到一个关度了后，飞行器搁再甲引擎点互倒，探底飞出大气层，并且伫太空调整角度，向准要去的所在以自由落体的方式重新登去地表。所以台湾到休斯顿的航程会使对目前的15点钟缩短到2点钟半。根据美国联邦航空总署的资料显示，美国即马有10几座的太空港。要设定这样的一个太空港，其实它有一些这个周边的需求，譬如说它可能方圆多少公里以外必须要净空，然后还有一些这个音爆对环境的这个冲击的部分，其实都是要去考虑的。学者水平太空港计划初期的运输成本虽然需要大约20万美金，不过若真正会当发展做普遍而且会当重复使用的运输工具，按算未来会当降低成本。在各个小资发展相关技术之下，台湾也应该积极评估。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剩10天，8月初1，美国就要来扣对顶关税，欧洲的头壳真疼，因为伊去互川普扣30%关税。虽然讲头真疼，不过欧洲无咧软。根据外国媒体报道，欧洲有计划要来反制美国，先对政治落去拍。针对美国政治敏感州，像讲众议院议长的选区，价值210亿欧元的产业，大刀、加琴、加奥多拜落去打击。再来是对经济。因为钱愈大条，就伤得愈重，价值720亿欧元的无人机、汽车甲威士忌要扣税，大家做伙来扣。要防扣重税的，阁有巴西，这扣就互川普扣50%。全球扣上重，若巴西疼，美国人可能嘛袂好过，因为美国对巴西进口咖啡豆这量有33%。亚六定接巴西的出口，佮甲美国这量呢有到5成。这农产品若扣重税，不管是出口也是进口，一定会影响到两边的市场。也真嘛可能真正闪袂过，因为巴西讲8月初1进前可能无法度甲美国达成协议。这意思就是讲50%关税罢免会实施。I must say, member states find absolutely unacceptable and unjustified. 几6000台欧洲汽车滞留伫比利时安特卫普布鲁日港的码头，川普上任半年来关税政策改写全球无益。不过8月初1期限都要到啊，互人宣布30%税率的欧盟真烦恼。不过彭博社报道，欧洲已经做好对美关税反制的3阶段方案。首先是策略性打击210亿欧元的美国政治敏感州甲产业，包括众议议长强生选区路易斯安那州的大豆，也有家禽甲机车。所以就是价值220亿欧元的波音飞机、美国汽车加普本威士忌。另外，还有几个欧盟国家嘛，当咧推出更加高阶的反制方案，包括对美国科技头人扣薪水、限制美国伫欧洲投资，也有禁止美国参加欧盟的采购案。8月初1关税生效日进入最后阶段。美国贸易商当地赶工，要伫截止日前，互大批巴西咖啡豆赶紧通关入去美国。拉丁美洲上大经济体巴西是目前全球扣川普扣上重关税国家，达到50%。A gente tinha expectativa até uns meses, 15 dias atrás, um mês atrás, a expectativa
altíssima de estar fazendo uma boa colheita, fazendo bom preço, fazendo uma boa safra de café. E nós não conseguimos. De uma hora para outra veio uma bomba e explodiu tudo e a gente ficou sem saber com quem falar。巴西是全球上大的咖啡豆生产国，全国有超过30万的咖啡农，其中有7%拢是小农。巴西咖啡豆嘛占美国进口量的1/3，也是真侪餐饮业者会用来套滥的咖啡豆，所以美国的消费者日子嘛会无好过。除了咖啡以外，巴西也是全球柳丁汁出口的大国，占全球出口总量的75%，佮供应美国差不多一半的进口量。这种农产品若是去予关税冲击，一定会影响两边的市场。不过，巴西财长已经承认，巴西甲美国可能无法度伫8月初进前达成协议，这嘛代表50%的关税是一定会实施。公司新闻安如梅编译。来讲，乌克兰甲罗西亚第3轮谈判7月23要伫土耳其伊斯坦布来敲，讲要敲罗西亚拍乌克兰共款无停。美国甲德国就宣布讲会提供5套爱国者防空系统予乌克兰。乌克兰基辅市内一个地铁站竟然声一直响，民众密伫地铁站内嫌罗西亚的空袭。如果当地20暗，以24架飞弹、426架无人机空袭乌克兰基辅，造成地铁站有人横跳起架，一寡仓库设施捣毁，造成至少2个人死亡，15个人受伤。乌克兰也以远程无人机反击。停7个礼拜，俄国甲乌克兰的第3轮会谈23，伫土耳其伊斯坦布举行，有计会聚焦伫停战、交换政府，甲释放予俄国带走的俄国儿童参领袖会谈的准备工作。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2日任命真济高薪大赛时，提到谈判只有伫领导人全面进行才会有效，同时也要加紧谈判速度。乌克兰外交部长也指出，要由俄俄美国总统拢出席谈判，才有可能实现和平。Ми мали змогу обговорювати такі стратегічні питання, провести зустріч на рівні Зеленський-Путін за участю. Це би було дуже добре. Президента Трампа, лідерів Європи, президента Ердогана. 对此，俄国表示，双方伫安怎结束战争的立场上有外无同，需要调整协议内容。也毋过，美国总统川普顶礼拜已经表示，若50日内无达成和平协议，将会对罗西亚参所有甲俄国贸易往来国家实施新的制裁。美国、德国也宣布会提供5套防空系统协助乌克兰防御罗西亚袭击。Die Verteidigungsminister verhandeln gerade darüber. Es gibt eine generelle Zusage der amerikanischen Regierung, Patriot-Systeme an uns, an Deutschland abzugeben und an die Europäische Union und dass wir dann von uns aus die vorhandenen Patriot-Systeme an die Ukraine liefern. 爱国者防空系统是会当侦测两者多种由空中射击的武器，特别是弹道飞弹，所以也是全球认定上先进的防空系统之一。对此，挪威顶日也答应会提供俄国 F-16战机，未来5年也会提供70亿美金的援助计划，其中1套爱国者系统已经准备好，用来援助乌克兰。公司新闻单时同编译。美国北达州麦诺特机场附近有一架国内的飞行机呢，是险险啊甲美军的轰炸机相撞。加在飞行机是有平安降落。今嘛，美国联邦航空署正咧调查讲，到底是虾米因端才会发生这个代志？这站惊人的事件的主角编号达美3788的国内线航班，伫当地时间18对明尼苏达州的明尼阿波利斯飞向北达科达州的麦约德，原地航程真顺利，不过要到位时却发生意外。甲达美合作经营这条航线的天西航空发表书面的声明指出，塔台通知机长准备降落，但是机长发现跑道顶面有共方向的飞行机，决定中飞也向正边滑过去。离麦略德机场干那18.5公里的麦略德空军基地，拄好有一架 B-52轰炸机向3788航班飞过来。因为两个机场的跑道方向强要是同款的，历史军机甲民航机起降的方向也同款。达美航空的机长决定搁再向正边滑过去，这届是滑甲真强，来闪掉体型真大的 B-52。It was a military, I don't know how fast they were going, but they were a lot faster than us. I felt it was the safest thing to do to turn behind it. So sorry about the aggressive maneuver. It caught me by surprise. This is not normal at all. Long story short, it was not fun, but I do apologize for it, and thank you for understanding. It was not a fun day at work. So have a nice evening, and I'm glad you're safe.
期望最后平安降落伫麦玉德机场，乘客也对冷静又搁反应紧的机长，予伊真热烈的抱声。麦玉德国际机场主要负担美国国内航线，天星航空合作经营当地航班的对象，除了达美航空，还有联合航空。另外，协出代志的 B-52轰炸机，来自北平无远的麦玉德空军基地，除了由 B-52轰炸机组成的第5轰炸机联队。还有操作义勇兵3型的 ICBM 的第51飞弹联队，两个拢是属于美国空军的战略打击武力。公司新闻，徐家人朋友。咱台湾的国光客运最近是去互指控讲无准时发薪水，半冬来就有2摆。国光客运这边是讲，因为公司正在调整的阶段，也营运的是一切正常。公路局调查了后，讲会出手来协助国光客运改善因的财务状况。车停到月台了后，煞来验票引导乘客。司机员伫月台正常工作。公路客运是重要的大众运输工具。啊，毋过即阵啊，国光客运互人指控半年来第2届无准时发薪水。正常我们薪水是5号跟20号入账，等到昨天21号下午5点都还是没入账，然后大家就去追。就是管理上面有问题啊，不然你今天怎么会发不出薪水？部分员工是烦恼厝内若是急需要用钱，还是爱交贷款，即马煞牵连着。根据了解，国光客运本来应该爱伫20下晡就发薪水，不过即届伫22下晡才完成。另外，早伫今年2月，国光嘛因为政府补贴拨款流程的影响，9000万的补助无入来，同款无准时发薪水。公司有跟我们回应了啦，会啦，我们对公司还是有信心嘛，有向心力啊，公司对我们都很好。正常的业务是总经理跟董事长在做最后决定的，应该是没问题的。实际去询问，确实有员工有拄到发薪水的状况。对这代志，国光透过平面媒体回应，国土客运经营负担正重，公司当伫调整阶段，也强调公司的营运一切正常，希望得到各界继续支持，甲社会大众的体谅。随上疫情了后，国土客运确实负担正重。国道客运它因为它的供给提供不出来啊，就是班次啦哈跟路线的服务跟疫情前差异很大啊，所以当然很多旅客他就没办法选择国道客运来搭乘。这个应该是蛮重要的一个影响因素。学者建议公路局应该适时掌握客运公司的财务状况。公路局调查了后嘛表示，因为国光客运今年第2届薪水研发会强制进行阶段性部分路线的调整甲整并，协助具体改善财务状况。记者采访报道。好呀，青岛镇这个外来种类生态会互咱台湾本土的这个生态真无正常。根据林保署统计今年全台湾青岛镇10.88000多只，主要呢是伫咧屏东、高雄、甲嘉义，也讲今年这个目标是要12万只。好，都有学者认为讲，安尼了后，敢会当控制青岛镇的数量。未来这青岛镇呢，一定会往北继续来探，就要监控族群的动态。适应的民众对台南市府的委托真悬，去掠青皮岛顶，无一个就真有收获。白桶啊，较大只你带底下，这个白桶啊，1点少白桶啊了。短短1点钟，就移除18只，可见数量也是真侪。也毋过，适应的民众表示，虽然目前青皮岛顶的移除是交予地方政府委托专业厂商的人员来做，也毋过族群数量也是真可观。关于政策可能出现空棚。比如说，你给我1000万的预算，我抓到1000万预算，我就不抓了啊！没有钱我干嘛抓？那你开放给民众移除，民众是自发性的啊！你现在都是有个上限的话，你得标厂商当然是留到明年再抓。根据林保署统计，到目前全台青皮岛顶的移除数量已经达到108544只，多数集中伫屏东、高雄、甲嘉义，甚至为分林以北甲苗栗也拢有出现。今年定的标准伫12万只。林保署表示，最近几年移除总量继续大大增长，也将厂商做册管理。我们现阶段是说，那个不能划区。就是你受过训的民众只能在地投入移除的工作，而且会要求各地方政府照册管理。
那也只能限制受训的民众在他的这个县市做一个核销的动作。林保书表示，目前车皮道顶的主要族群也是以中南部为主，虽然伫花莲甲苗栗拢有发现零散的个体，也毋过敢是有稳定族群存在，也爱观察。也毋过专家认为，王八扩散已经是趋势，只是治标不治本啦。它只能够暂时的控制它的数量，但是你大概有多少经费可以花在这上面？你要训练多少人才能够有办法去解决它？我相信以后一定会新竹，连台北都会有。黄文山表示，车皮道顶适应环境甲繁殖能力拢真强。即马虽然移除有成果，也毋过上计只是控制族群数量，无法度完全移除。公视新闻采访报道。英国伦敦自然历史博物馆展出一种小型的草食恐龙。这个草食恐龙是生活伫咧侏罗纪尾期，大约是1亿5000万年前。甲苏当时是主流的大型恐龙比较起来呢，加真细只，也因为分类复杂，今年才互鉴定做全新的物种。 1亿5000万年前，伫美国西部猎走的小型食草的恐龙 Enigmacursor， 伫伦敦自然历史博物馆有一个永远的新厝。 So Enigmacursor is a small plant-eating dinosaur. It walked around on its hind legs, would have been quite a speedy runner. It comes from the western USA, from Colorado, and it lived about 150 million years ago. We've called it Enigmacursor. Enigma means puzzle, of course, and this is in reference to this sort of complicated naming history of these sorts of dinosaurs. Cursor means runner, so this is in reference to the dinosaurs' very long hind limbs and very big feet. 这副完整佮神秘的骨骸，大约1公尺长。专家推算，苏当时还未成年，大汉了会当到180公分长，宽度大约64公分。伊所存在的侏罗纪后期，恐龙已经进入大爆发的黄金时代，含剑龙、牛龙等等超大型的恐龙做伙生活。伊脚细粒子，脚手尾掠真高走，来闪避异地龙这款会甲伊掠起只的恐龙。这个时代考古对小型食草的恐龙研究较无够。 这副猎走的骨骸，捌方认为是1970年代发现的侏儒龙，不过后来进一步的研究发现，讲是全新的物种，也甲演化史其中一部分的空白填补起来。 And it also shows us what these late Jurassic ecosystems were like. They weren't just dominated by huge long-necked dinosaurs or huge predators, but also a cast of characters of smaller dinosaurs that are making a living in different ways. 研究人员在调查美国化石宝库莫迪森地站的馆藏时，发现真侪甲这副猎走的骨骸无同，但是同一类型的小型恐龙骨头碎片，认为小型恐龙的多样性可能比以早理解的搁较侪。即马全球强要每一个礼拜拢在为一个新的恐龙物种来 号名，一年可能有50-60种，虽然无算是罕见，不过每一届的号名，拢互科学家非常欢喜。这个猎走的骨骸的相关研究，已经刊伫上新一期的英国皇家学会开放科学期刊。公视新闻是会长朋友。 也墨西哥科学家去年有收到2000多粒鸭的件，主要是当地愈来愈少看的鸭会当甲手部病单是号做奥利萨巴。科学家呢，就模拟适合因生活环境，甲这个件呢吊起来，等因变做鸭来继续生产。重重的身体是骨，也阁有咖啡色甲粉红色灰蛇，点点啊停伫颈顶面。这是墨西哥的皇帝鸭，因为四面的石骨拢有半透明的斑点，倒像四面镜。当地也将伊叫做四镜鸭。伫西班牙殖民时代以前，阿兹特克人就知影用这种鸭的用当作装塔，有特殊的文化意义。Aquí está hembra y macho. El macho es el de mayor tamaño y esta es la hembra. Cuando ellas sienten algo de peligro, mueven sus alas, sí, como diciendo no soy tan débil, yo te puedo atacar, yo te puedo atacar. 因为高库陆续风开发，这种鸭的自然生态地消失，数量也逐年减少，所以保育这种特别的汤沙，真做科学家重要的任务。去年有人伫一片空地啊，发现大约2600粒的鸭颈，就寄去墨西哥市的自然史博物馆，想要借着官方的专业，让这鸭会当顺流羽化。这批鸭互博物馆的科学家真欢喜，也毋过要按照找到充足的空间，鸭有类似自然环境，互因会当伫吊起来状态之下破镜而出，也是一个难题。Las he suspendido en estos cables porque ya no tengo el pirul donde estaban, pero si ella emerge se queda posada y poco a poco va estirando sus alas.
看家也伫家己的办公室内用扫把用来挂才会紧，安尼毋但会当近距离观察每一个羽化阶段，甚至也会当看到鸭仔停伫门顶，互伊感觉真惊喜。这鸭仔伫羽化了后，瀑布管会互因伫适可回自由飞，那因飞去树顶西能，就会当重新回到自然环境中，过一摆生态后一代。公司新闻由派准编译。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日的新闻世界通，我是曹武欣，明仔再讲这时间再会。